但在岩油部落平板洲常进出港澳水泥路面，有族人发现龟裂的情况明显比以往还要严重，族人担心会影响到进出海域作业的安全。推起来有的 很方便，但是碰到沙子就很困难。再加上你一个人独立这样子推这个平板洲的时候就比较辛苦一点。村长说，兰屿碎石祭仪以朝鱼祭为中心，所有部落重要活动都会在部落港澳举办，希望相关单位重视。兰屿乡民代表曾反映兰屿乡公所，但因为经费庞大，要求中央单位来编列预算整件。如果用好一点的材质的话，他们可能有需要上千万的这个经费，所以据了解，就是公所目前这样的经费没有，就是说没有办法，就是可以找到这笔钱。村长表示，兰屿乡也有港澳是举办传统碎石祭仪的场域，加上近期将举办一年一度的朝鱼祭，为顾及族人安全，希望能尽快整修祭仪场地。原视新闻小马里达胜台东兰屿采访报道。